大家好，我是阿光，把鸡蛋倒在豆腐里面，瞬间就变成一道美食。这种做法很多朋友没有吃过，更加没有看过。如果你也喜欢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到底是怎样做的吧。首先准备两块嫩豆腐，我们把豆腐切成一根分左右的厚片，然后再切成一根分左右的小长条，全部切成视频中这样就差不多了。我们一定要挑选嫩豆腐，因为嫩豆腐的口感会更好一些。全部切好，放在提前准备好的碗中。豆腐含有丰富的植物蛋白，经常食用对身体非常的有益。接着准备一个空碗，往碗中打入几个鸡蛋，有条件的我们选用土鸡蛋，然后用我吃饭的筷子充分的搅拌均匀，使蛋黄和蛋白充分的融合在一起。这里我们要多搅拌一会儿，这样炒出来的鸡蛋才更加的细腻。大约搅拌两分钟左右，充分的搅拌均匀，搅拌至用筷子挑不起来就差不多了。接着把准备好的蛋液全部倒在豆腐里面，使所有的豆腐都能够裹上鸡蛋液。俗话说，好吃不过鸡蛋豆腐，鸡蛋和豆腐搭配在一起，营养非常的全面，使所有的豆腐都能够裹上薄薄的鸡蛋液。接下来我们准备一个料汁，往碗中加入一勺生抽，然后加入一小勺的红烧酱油，接着再加入一勺蚝油，然后加入小半勺的食盐调味，接着加入半勺鸡精，再加入半勺白糖，然后再加入小半勺的玉米淀粉或者是土豆淀粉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把所有的调味料完全化开。提前调好料汁也是节省炒菜的时间，充分的搅拌均匀，放在一旁备用。下面我们准备一些配菜，去皮的大蒜用刀按压一下，经过按压之后的大蒜更容易激发出蒜香味。接着再剁成蒜末，蒜末我们可以适量的剁小一些。全部剁好以后，放在提前准备好的小碗中，接着再准备一块去皮的老姜。我们把老姜先切片，然后再切成细丝，最后全部切成姜末。老姜有增加食欲的作用。全部切好以后和蒜末放在一起。在我们湖南一带，做菜都离不开小米椒，我们准备几个小米椒切成小圈，这样可以搭配颜色和增加辣味。全部切好以后放在姜蒜一起，接着再准备一把洗干净的香葱。首先我们把葱白全部切成葱花，切好以后和小米椒放在一起。接下来把剩下的葱叶全部切成葱花，葱花我们也可以适量的多准备一些。全部切好以后放在准备好的小碗中，下面我们开始操作。起锅，加入多一点的食用油，然后把鸡蛋豆腐倒在锅中。我们要提前把鸡蛋豆腐煎制一下，稍微的放动一下锅，这样可以使鸡蛋豆腐受热更加均匀，同时还可以防止粘锅。大约煎制两分钟左右，我们就翻过来煎另外一面。如果不会颠锅的朋友，也可以找一个大一点的盘子倒靠过来，接着用筷子拍散一下，使粘在一起的豆腐拍开来，这样更加容易入味，也方便成熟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都看到这里啦，借您发财的小鼠点个赞再走呗，您的每一个点赞留言都是我前进最大的动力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和鼓励。全部处理成视频中这样就差不多啦。接下来我们再放动一下锅，把鸡蛋和豆腐充分的煎至金黄，
煎成视频中这样，放在提前准备好的碗中备用。接着另起锅，加入少许的食用油，油温烧热以后，下入切好的葱姜蒜小米椒，开小火煸炒，炒出葱姜蒜的香味和小米椒的辣味。接下来把炒好的豆腐也放在锅中，调好的料汁也倒在里面，稍微的翻炒均匀，使所有的鸡蛋豆腐完全浸泡在汤汁里面。想豆腐好吃，我们还要添加一个步骤，靠上锅盖，大约焖煮两分钟左右。我们一定要用小火慢慢的焖煮，俗话说千滚豆腐万滚鱼，这样焖煮过后的豆腐吃起来更加的入味。时间差不多了，我们打开锅盖看一下，哇，一股淡淡的豆腐的香味扑鼻而来，闻着都非常的有食欲。现在的汤汁也越来越浓稠了，一旦豆腐也已经吸足了汤汁，也非常的入味了。加入一小把葱花就可以出锅装盘了，一道美味又下饭的鸡蛋豆腐就这样做好了，是不是非常的简单？如果你也喜欢，就收藏起来试试吧，一定不会让您失望的。总结一下，豆腐我们最好是选用嫩豆腐，在烧制的时候我们最好是焖煮一会儿，这样做出来的豆腐才更加的入味。只要记住这两点，做出来比饭店的还要好吃。如果我的视频对您有一点点帮助，就麻烦点赞、收藏、留言并转发出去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简单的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吧。